喷剂朝喉咙喷个几次，舒缓疼痛。天气变化大，不少人自行到药局购买喷剂，卖得更好。咳嗽看诊的患者增加3到5成，但买回家发现包装写着得经过医师处方才能使用，无法理解为何在药局也能买得到。如果你喉咙不舒服的话，可以直接使用这个指示药品。市售几款喉咙喷剂，这罐写医师药师指示药品，另外这罐必须由医师处方使用，换一个品牌也同样这样写，但其实在药局通通都能买。药师指出，是因为食药署放宽用药限制。所谓2类并存，就是说它处方药跟指示药都有。那有一些厂商就是说他没有去申请指示，所以他的在外盒上标示还是处方用药。药师表示，健保给付的指示药当中，有高达9成都是指示和处方两者并存，就怕浪费。健保会拟定剔除指示药健保给付，未来变成自费购买，预估1年可省下17.1亿元。不止喉咙痛，近期不论是感冒或空污影响，咳嗽的患者确实变多。就是你自己不知道症状是怎样，乱吃药的话，搞不好没有好，还更严重。天气忽冷忽热，它还包括前一阵子有那个空气污染。一般病人最不能忍受就是咳嗽啦，因为你咳嗽有时候会影响到他的这个平常日常生活。医生指出，长时间咳嗽超过4个礼拜，这些都可能是肺腺癌或是肺部肿瘤、肺炎的前兆，千万不能大意。别以为只是喉咙痒或是喷个药就能解决，延迟了黄金就医时间。TVBS新闻徐坤山、王百英台北采访报道。